国乒三大世界冠军爆冷惨败，刘国梁罕见发愁，这样的状态打国际大赛恐怕不容乐观。近日，乒乓球全国锦标赛正在湖北火热进行，王楚钦、陈梦、樊振东等国乒主力球员也是被众多球迷寄予厚望，他们所率领的地方球队无疑是本次赛事的夺冠大热。然而从目前所打出的成绩来看，真的令许多球迷大跌眼镜，几个主力球员要么爆冷出局，要么惨败输球。首先第一位便是国乒御姐陈梦，她在和国家二队成员韩菲尔的比赛中以2-3爆冷不敌对手，最终陈梦所在的山东队也被爆冷出局。要知道陈梦和韩菲之间的实力排名可是有非常大的差距，因此这一结果也令许多球迷感到非常不可思议。除了陈梦之外，刚刚在新乡 WTT 世界杯夺得男单冠军的王楚钦也出现了爆冷，他先是在对阵小将郑培峰的比赛中以2-3爆冷输给了对手，紧接着同样又是以2-3的比分输给了魏世浩，而北京男团也直接止步八强，无缘冠军争夺。而国乒另外一名世界冠军林高远同样也出现了惨败的情况，他在1/8决赛中爆冷不敌19岁小将向鹏，这一结果也令许多球迷感到匪夷所思。虽然林高远在刚刚结束的 WTT 新乡世界杯中的表现非常一般，但向鹏与他还是存在不小差距。而随着国乒三大世界冠军不断的出现爆冷，刘国梁也罕见的表现出了担忧，他认为如果是这种状态打国际大赛，结果恐怕不容乐观。但刘国梁同时也表示，主力球员长期的参加比赛，连续各地奔波也确实非常劳累非常辛苦，因此这也不是他们的最佳状态，也希望他们后续能够好好休息并调整好自己的状态，毕竟后面还有亚洲杯等赛事要参加，而对手的实力也不容小觑，因此这对于他们来说也算是不小的挑战。